告诉我，我不想吃了。嗯，换一个地方。嗯，再换一个地方，还是不想吃。我问他吃什么，他告诉我不知道。你说什么？就是跟你叫板叫劲，完全就是不顾及你的感受。那都是你跟你前妻的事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又没说这不吃那不吃的。我还没说你呢啊，我是说说这个问题，为什么你跟他一样？你别跟我矫情，行不行？咱们今天是在栏目上，能不能别这样？栏目怎么了？小王，我接着问你，你再要跟他分手，对不对？对。你不同意跟他分手是吗？对，我觉得之前我们在一起好好的，怎么突然就这样了？而且我也还是已经习惯了有他存在，还是舍不得吧。舍不得他什么？虽然有时候嬉皮笑脸的吧，但是也有很温柔很贴心，然后也会经常逗我开心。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你在小片里曾经说过一句话，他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，是不是因为我把他的这个生意什么弄黄了？你们在经济上有很多往来吗？不算吧，我也没怎么花他钱呢，我又不是拜金女，那我一个月就买一个包买一件衣服，不是买什么包买什么衣服，告诉我多少钱吧。八九千。衣服多少钱呀？也就五六千呗。除了这个他还给你花钱吗？就是他的信用卡副卡都是我在用啊。一个月刷多少钱呀？我没算过。一个月还多少信用？我们俩刚认识的时候吧，一个月就一万多两块钱。那现在刷多少？现在自己说吧。也就四五万吧。这个要是我也不愿意分手啊，姑娘。不是呀，我又不是为了钱跟他在一起。行吧，你做什么公司啊？就是他不是开影视公司的吗？啊，然后我不是做平面吗？然后我觉得我对这方面也懂一些，而且当时他也是支持我的，前期工作都是他在做。啊，然后基本上都筹备好了，我就是一老板，如果有公司说，哎，你这儿介绍什么什么的，然后我就会吩咐下面的人去干。换而言之，就是你跟他交往之后，你还给了他一家公司呗？是。我给他公司的当时的时候，您知道什么样子吗？我说你不是一个做生意的材料，你不知道。可是当时你是支持我的，你不知道一个做如果你不经纪公司的一个规格或者一个模式，谁还有人员等等配备的条件。啊，刚开始开公司赔钱很正常嘛。公司从一开始磨了我半个月，我说行，我说你试着去做一下吧。紧接着我把我最老的公司的一批的中流砥柱三分之一分给他，然后招募了一些新的员工。紧接着没有半个月的时候，有一个朋友啊，我介绍给他的业务，给我打电话，哎，我约了一下你朋友那个公司，我让他4点半就把那个演员资料等发过来，因为我明天是直接就拍，很赶。然后我很着急，我也联系不上他，他电话关机了。没电了吗？不是关机。行吧。您猜他去哪儿了？跟夜场玩去了。三里屯给逮着的。那我也不是就会花他钱，就会耍脾气。我其实对他也挺好的。就他那会儿生病，我这人特爱睡觉。以前如果没片拍，我就睡15个小时。那会儿他生病那么早，我那么爱睡觉，然后我还去给他送饭去。我对他也挺好的。啊，没了。有啊，还有很多呀，我不能一一的都说出来吧。那你觉得他现在为什么要跟你分手呢？我就莫名其妙呀，好好的还送我回家呢，前天晚上，第二天打电话就打死不接，就是不接。我说怎么着，说句话呀，人也找不见，就是不接。能接吗？前天下午刚还完信用卡。多少钱？5万多块钱。不到俩礼拜。就是我挣的赶不上花的。啊，那你直接跟他说嘛，你说你钱花的太多了嘛。这个问题我跟他说了不是一遍两遍。嗯，克制点，我挣钱不容易，我是一个白手起家的人。嗯，咱们公司明年就要扩大经营，需要很大的资金链。作为一个公司，你没有一个足够的资金链，肯定是运作不下去的。我还跟他说咱们将要借多少钱来去把公司扩大。他说，啊，我知道，那不是明年的事儿吗？跟今年有啥关系？我说，哦，你过完今年不过明年了。他说咱俩去看2012吧。我说你有病吧。他说我有药。你说气不气人？我哭的心都有。第二个问题其实又浮现出来了吗？就是花钱花的太猛吗？
对吧？他不理解我啊，他真的不理解我。我那是自小离异的一个人，我父母呢，在我八岁的时候离异了，我跟着一个奶奶。十岁的时候，我呢就开始卖报纸为生了。嗯，然后呢，我成熟的也比较早，经历的也比较多。嗯，您也许会怀疑我二十多岁会有一些事业，什么什么，因为我经历太多了。我干过保险，做过汽车售后，等等等等。我跟他讲过，我说。我是穷怕了，来的北京，一个朋友，一个亲人都没有，两眼摸黑，下了北京站。2006年7月15号3:45，铭记的这一刻，下的北京东站。4点多看的升国旗，我立志有自己的事业，有自己的一片天。我跟他讲过，我说你可怜可怜我行不行？我挣钱真的不容易。跟我生活的不是一个人，不是一个家庭。我有我的前妻，我有我的孩子，我有我下边所有的员工100多人跟着我生活，跟着我吃饭，我倒了他们都得倒。你以为找个工作容易吗？上辈子我欠你的呀。可是这习惯也是你养成的呀。 我之前也不是一个、就是、真的扛不住了，我真的心力交瘁。理解吗？刚才那段话不是这样的，不是说我哎呀我天天就知道花你的钱。我之前没跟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也是自己养活我自己，自己挣钱自己花，我也能买得起一个名牌包。你们过往我不深究，我只想问你一个问题，姑娘，现在他已经说了他创业非常不容易，那你能不能从现在开始花钱不要花的那么冲了？可以啊，够点呛我看。你都没给我机会，你就说我做不到。他根本就没有理解到我内心当中的感受。我呢是一个单亲家庭的人，现在呢我呢又跟老婆离婚了，前妻、嗯、偶尔会想想孩子，我想去看看孩子。嗯，他不让你看。就我一去看孩子我都不敢告诉他，因为有一回我告诉他，跟我吵了3天，打电话不接，告诉你还想着你前妻是不是。我说我跟他已经完事了，离婚了，你干啥呀？他告诉我，我告诉你，因为有孩子牵扯，你跟你前妻这一辈子都完事不了。嗯，我以后再看孩子我都不敢告他。我把我给我儿子买的小孩衣服藏到我公司办公桌底下。有一天他去我办公室了，我说让他待一会儿，我那开个会，紧接着看小孩衣服，大发雷霆，扭头就走。那他是藏起来，你放在您桌上，你放在桌子上，没准我就不发脾气了。我特别好奇啊，如果他一定分手，你分还是不分？不分，除非他不在乎我，不喜欢我，那我不会死缠烂打。如果说他不在乎、啊、那你来干嘛？是我求你了。如果你铁了心就要分手，我就不跟你好了。我先告诉你，我真的不在乎，不想跟你好了，就想跟你说拜拜。你不是说了吗？只要他铁了心你就走吗？姑娘，不是，你这人怎么就不记得咱们俩好的时候了？来回答我的问题，人家现在就铁了心了，你怎么办？我不知道，我就是不想分。来吧，丘比特问卷。马丁老师，你条件这么好，跟小王分了吧？马丁老师，给你介绍一个。你的男朋友撺掇着别人给你介绍男朋友，你觉得这还有意思吗？可是他以前对我不这样啊。他现在就这样了呀。我相信你是有爱情有感情在里面，但是这个感情已经耗尽了。不管你是怎么耗尽的他，你已经把他耗尽了。之前就好好的，一直没耗尽，突然一下就耗尽了吗？那我想问这个小姑娘，小美女，你爸爸妈妈知道你在跟他谈恋爱吗？不知道，我爸妈在国外。那如果有一天你爸爸妈妈知道他还有个2岁的儿子，你们会有结果吗？没想过这个问题。我感觉他还是个孩子，他有些东西啊，他不明白。可是你们就老说钱钱钱，那好像我就是因为钱和他在一起似的。但是你要知道，你这个开销，我跟你说，让下边所有人都很惊讶呀。可是我以前也是每个月2-3万。还有你跟他才认识这么2天，我就不懂，你这个卡就交给他了，是你俩交朋友的条件吗？交卡这个开头吧很简单，他告诉我他朋友有事儿，有急用。说家里面有病人，怎么回事？因为我当时开会特别忙，他打电话也催得很急，就在会议室门口。那我直接就把副卡给他了。嗯，我也没想那么多，但是呢，我又不好意思再要回来。
你为什么不好意思要回来、啊、我真您能要吗？我说你一句话你别不爱听、啊、您说你那土大款都这样，我这臭面子，这有什么面子的啊？你为什么不还人卡呀？这可跟钱有关系了。那我就说是他说你把卡给我吧，人现在问你要卡的，去台底下拿卡还给他，叭拽他脸上，谁要你臭钱呀、啊、他又不是就这一张在我这儿那就把那些都拿来拽他脸上，叭拽了，我不是为了图你的钱，怎么样？可以啊，只要他说出我哪儿不对，我哪儿做的不 好，我承认了我到底哪儿不好，别提钱这个事儿，钱烦不烦了？我说的你们不对的地方还少吗？好了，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听柏林老师接着说。我看他俩这样这一出啊、嗯、肯定平时这架也少吵不了。你有个婚姻经历的人了，应该算成熟了，又是一个孩子的父亲了，那你当时认识他的时候在飞机上一见钟情还是看他好看漂亮？我不是一见钟情，是通过了解以后啊，人很善于伪装，以前真的挺好的，挺好一小姑娘，现在都是一个攀比心，别人买个包你就要买个包，别人买个夹子你就要买个夹子，别人买双袜子好看你恨不得大半夜开上车你买去，不买就睡不着觉，是吗？姑娘，是不是猫抓？他说的是事实吗？没有那么严重，但是有这样的事儿发生，是吧？那好看就买，不是很正常吗？你们这个场面啊，让我想到一部电影叫《暮光之城》，一个是狼人，一个是吸血鬼，啊，那个狼人的血快被那个吸血鬼吸干了，那吸血鬼还咬着呢，哈、啊，我还要继续吸。那狼人说：“我真不行了。”哎，你别不高兴，我很少这么说姑娘啊。我相信你对他是有一些感情，但是你对于金钱花销这个欲望大过于感情，你同意我这句话吗？我没拿秤量过，也量不了，我不知道。 OK， 很简单一个问题，从今天开始所有的卡全部停掉，你还跟他继续谈恋爱吗？能呀，我又不是没手没脚自己没工作吗？你们知道为什么他可以迅速说出这句话？他吃定他，他知道这个男人是一个怎么样的，知道这个男人不会停卡，知道这个男人他不会拿回来，知道这个男人只要花花点他继续会给钱，所有的一切很明白了。你用花钱的方式追美女，你要去追这样的漂亮的姑娘，而且是用给她不断花钱的这个方式，你可不就是找这样的人吗？当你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谈恋爱的时候，你就会吸引来什么样的人。当你用花钱的方式花给她八九千买一个包的时候，你吸引来那个人必然是这样。我跟您说老师，您说的完全不对。如果您妻子跟您要求去买一个东西的情况下，那您怎么说？哎，这个问话很好。难道丈夫有这样的条件，看着妻子看着橱窗里的东西你不给他买吗？那是一种伤心的感觉。但问题是你是过来人呢、啊、你的前妻已经是这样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对他这样？我对他不是像对待我前妻那样，就是因为我对他你基本上都是一样的了。不，我跟他之间跟我前妻的处理方式完全不一样。我的卡之所以被一一取走的原因是有很多的借口，而不是我自己给的。我前妻呢是我必须要给的，所有财产需要放在我前妻那儿，而他不是。哦，那为什么还把卡都给他呢？不是给他，我没说吗？诸如类似很多的原因。你给我呗，我也问你要，你给我呗。行啊，你这么好，你给我呗。没事，你没钱你得还钱。是啊，那我为什么要还他就可以不还呢？我觉得只有告诉你啊，咱们别在这儿出来。你怎么能也变成他前妻那个样子来折腾他？我不是他前妻，我说了好多遍了。但是问题是现在他对他前妻有阴影，他就把他前妻对他前妻的阴影灌输到我身上来了。那我问你，我这样问你，你跟他相处这么些日子以来，你给他带来了什么？你为他做了什么？你除了拿钱，你为他做了什么？你是在他伤痛的时候安慰他，还是他在公司失败的时候给他一定业务的支持，还是在家里做了饭洗了衣带了孩子？你做了什么？我给他买衣服，给他买香薰。谁的钱？我谁的钱？你还好意思在这儿说？姑娘看看你。